老麦是国家交响乐团的首席指挥家，每场音乐会麦太太都会到场支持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老麦最近睡觉打呼的声音真的很大声，我真的是快要受不了了。还有啊，老麦最近早上也总是无精打采的，白天约他出门，他也总是兴致缺缺。而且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老麦他每2-3个小时就要起来上一次厕所。每当我睡得正香甜，就被他去厕所的声音吵醒。我整个晚上都睡不好，老麦打呼，再加上一直起床上厕所，让我真的很困扰啊。虽然我们分房睡可以解决问题，但是梦醒时分，发现枕边没有人，只能独自一人看着窗外，心里难免有些落寞。不过最近我在老麦身上找到了一点新乐子。打呼声比较小的时候呢，我会放这种音乐。老麦真的很有音乐天分呢，连打呼的拍子都这么准。打呼比较大声的时候呢，我会放这种音乐。但是我还是比较喜欢忽快忽慢的节奏。老麦，你醒醒！老麦，你醒醒啊！老麦，你知道你刚刚没有呼吸了吗？大家想知道老麦到底怎么了吗？很多人会觉得打呼就是睡得好，但其实这可能是一个警讯。根据统计，台湾患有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盛行率约为 5% 到10%，超过150万人，已严重威胁国人健康。而且引发车祸的几率是正常人的7倍。打呼代表气道开始出现狭窄，且数据显示，打呼其实有 80% 的几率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因此，打呼与睡眠呼吸中止症仅有一线之隔。常见的症状有：严重打呼伴随呼吸中止，睡醒后仍感觉疲惫，白天容易打瞌睡，记忆力减退，情绪不稳，晨起头痛，夜尿症等。除此之外，还会引发许多疾病及风险，尤其又以心血管疾病最为常见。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罹患高血压的几率增加 33%， 心肌梗塞增加6倍，中风甚至可能高达23倍。那么，睡眠呼吸中止症该如何治疗呢？现在有很多不同的治疗选择。若你睡觉的时候打呼，呼吸偶尔会停10秒以上，且每小时超过5次，就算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5到15次是轻度，可以透过侧睡或积极减重等方式改善。15到30次是中度，30次以上则属于重度。若再加上有慢性疾病且白天精神不济，根据美国睡眠医学会黄金治疗准则，建议佩戴正压呼吸器为最佳治疗方式。民众可以至睡眠中心或胸腔内科等相关科别咨询了解。如果发现枕边人睡觉时有打呼，或是打呼会突然中断，一定要积极就医检查治疗，别等身体出了问题才去解决。千万别像老麦一样哦。